涛声依旧离不开您的援手与资助，让涛哥的声音时时伴随着您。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时涛聚焦26号，这是一个我们新闻转向的面更大一点，这个我们转向一些社会新闻。这是刚刚发出的国有四大银行共同降一起降息，有人说向着负利息的方向前进，这是一种崩溃的啊，这个它代表整个没有钱了，哪儿都没有钱了，中共国真的没钱了。所以之前曾经说把有关加税各种税款的项目下放到地方，然后呢它靠降息的方式刺激人们不能把钱放在银行里头，但你要上银行去取钱它可没有钱取给你，对不对？就是处在一个完全现金缺失的一个背景环境，普通人不消费，人们消费不起，一切都消费不起，那人们出现了一些在一切消费不起的背景之下，代表这个社会的崩溃，一个所谓的这个国家的崩溃。没有家哪来的国，对不对？没有每一个家庭，无数个家庭，一定数量的家庭组成一个地域，一个环境，一个城镇，一个社区，那无数个这样家庭组成的社区就组成了一个国家，组成了这么一个社会氛围。那如果家庭不存在了就完了，这个国家就这个代表这个国家啊，不应该是以一种国家的方式而存在，国家是为人而存在的。而这个国家所谓的国，所谓的政权，迫使在生活这个地方的人全都放弃家庭，就出现了另外的场面。在所谓放弃家庭的另外场面当中，跟今天整个中共国社会的社会价值观表现得非常的淋漓尽致。看过很多结婚的场面，要彩礼的啊，要彩礼的，什么新娘上轿的，新郎在什么在新郎的这个轿子都抬到门口了，突然增加彩礼，妈把女儿当肉卖啊，这就是只要喊出一价，对方没还价就喊亏了，就得加价，再喊一价对方又没加价，再加价就喊啊，什么样都有啊，不是任何爱情，什么都不是。曾经昨天吧，推特上有一个 X 上有一个女孩到男方家退婚，然后她拿着彩礼，拿着退还了所有男方所给予的彩礼聘礼，然后呢因为有黄金首饰嘛，他就按照市场价的黄金首饰的那个价格折合成现金，当着男方家退还，然后遭到太多人的赞许，说这个女人厉害，这个女人值得被娶老婆。咱别说是谁，我个人看了就是说实话毛骨悚然，头发都立起来了。这女孩被赞扬了，对，是这么回对，那接受聘礼了，又处了两个月，觉得不合适，没有谈过恋爱，就是配对配上，对不对？配上就是先配上，再去找感觉。那起码可能男孩觉得挺失落的，失去了这么一个好女孩，但不知道这男孩怎么想的，对不对？那不重要，重要的是说这个女孩的行为代表着整个这个社会的价值观。钱啊，婚姻是以钱的方式出现的，当女方很礼节，就是很正常的退还所拿到的一切的时候，被人们称赞为这是真真正正的女人，这是值得做老婆的女人。反过来呢，在前两天一两个星期前，其实网上有着不同的男人的说法，说我为什么要结婚，我为什么要结婚。那结婚从聘礼到结婚到彩礼全算在一起几十万，他得问我要车子，他得问我要房子，他得问我要这个要那，什么都得要。我花那么多钱，我花10万块钱弄聘礼，如果花500块钱在外头找小姐解决我生活需要，解决我生理需要，那如我花10万块钱娶老婆跟解决生理需要有什么区别？有什么区别？就像
前两天说那个故事一样，说他的道理很简单，说这个生了三个孩子，有这里视频里有生了三个孩子，没一个孩子是这老爷们的，但这三个孩子是不是一个爹也不知道，可这个女的是他老婆，那这是社会的真实，这是社会的现实，没错了。所以那个人提的问题就很简单，他说我要肯花1000块钱，我找那外头找那个女孩子什么样都有，我花3000块钱我包个大学生一个月歇了，隔仨月我再包一个。大家不开玩笑，他为什么能包来，这是严重的问题啊，对不对？现在出包的出租的可能这个行业蛮竞争的呢，你3100，我3050砍个价，那跑不齐的。所以涛哥原来说过，跟大家解释过，不用到远了，北京亮马河、亮马桥、长城饭店门关了，据说关了，那是北京非常有名非常有名大酒店啊，很那涛哥也蛮了解的地方，挺惨的。所以长城、亮马、昆仑那个时候哈，叫后面是燕莎，后面叫什么凯悦，那就是后来了。那个在凯悦边上跟三里桥跟这个三里屯那个立交桥、三元桥、立交桥之间有一家日本酒楼，那个东西你知道它贵到什么程度啊？三十多年前。两个人吃一顿饭，30多年前，大家听清楚了，92年、93年，大概是这样。就日本的这个生鱼片，3600多块钱，就那个地方。但从那个地方那个楼，就我已经不知道不记得了。从那个楼走到亮马河那儿、亮马桥那儿。50块钱，女人卖身，你随便来。这个社会的差距就这样，这个东西从来没有改变过，从来都没有改变过。所以他现在的问题是什么？这个社会价值观把家庭给冲毁了。那家女人主持完家庭之后，在外面很多人随意去做什么，对不对？那日后必提拔嘛。这是道理，就这么说的，这是个很悲剧的，摧毁了整个家庭的肩胛结构，它的稳定一切。这是中共国根本不存在，这是麻烦所在。所以，一方面是那样的方式，另外一方面国家在崩溃，在降息。我感触，这是刚刚看到这段故事，这个人是一个，这是一段视频了。43岁单身汉，国家免费送个老婆我不要，我不可能要，我现在有60万存款，我吃利息，我有60万存款，我吃利息我活一辈子，哪怕有一天，就怕有一天60万能买一袋米就完了。他说他验证了俞敏洪，这俞敏洪现在也摊上事了哈，东方摊上事了，那哥们儿跟他分家了，才挺厉害，真这个社会的那种畸形崩溃的畸形很恐怖的。那俞敏洪说中国女性堕落导致国家堕落，他赖称中国女性，那不是，是共产党的东西，对，共产党的价值观把这个社会毁了，毁了之后人们在贪欲当中，在欲望当中引发出来。他说就是当代的女士不值得他结婚，这是可怕的。他说追女人成本太高，远远高于两人在一起后幸福的回报，应该是很绝望。他说即使在所谓性产业发达地区，也不失为是一种人生的政策。三观正常的女孩子还有吗？这是一个，他有人说他是一种妇女歧视，有人说不是。我不认为这是女人的错，我认为这是共产党的错，啊，
共产党错。所以就跟大家分享一下他讲这个他为什么要这样。他道理很简单，他说我一个人我怎么都是自由的，我娶了个老婆，我必须有房贷有车贷有大贷，然后生完孩子不知道是不是我的，我为什么要这么做，我为什么要这么干。所以他讲的蛮文明的，他说我是我们村里头最幸福的一个，因为我可以什么都不干，我可以睡到自然醒，我可以想干嘛就干嘛，我可以看到别人的痛苦，别人所谓的幸福在我眼睛里都是瞎掰。道理蛮简单的，老婆孩子跟着你搬这个傍晚在散步呢，对不对？散步的时候就不知道这孩子是不是你的，不知道散完步之后老婆去哪儿去，或者你去哪儿去，这个是个很现实很现实的。所以我刚才跟大家解释，我说亮马河那地方，亮马桥那地方现在依然是最发达的，它的本质从来没改变过，三十多年从来没改变过，就像麦子店后面那个这个朝阳分局一样，朝阳分局可能都三代人四代人了，他们依然靠着黄赌毒在支撑着这个朝阳分局额外的收入，人民警察。那亮马河两边一到就这天什么乱七八糟都有，什么价码都有，从来没改变过，对不对？当初玩的女孩子现在都是奶奶了，还玩呢。所以这是真正可怕的，这是今天真正家庭被摧毁的。跟大家分享，他说这我想免费送我一个老婆我都不可能要，我42岁，我单身打工10年，我存60万，我吃利息，我不为女人卖命。你有可能说我极端是吧，但这是未来10年最大的趋势。我坚持一辈子不婚，我只要不结婚我就财务自由了，我只要不结婚我就没有感累，只要我不结婚我就避开了所有的高消费，房子车子母亲彩礼人情往来，这些都是高消费啊，而且这些高消费没有一分钱花在我们男人身上。只要我不沉迷于车贷，不沉迷于房贷，不沉迷于长春接待，我4000万元的工资我花不完。你结婚劳苦一生，债务一生，我的生活呢不婚潇洒一生。你只要结婚，我跟你说你就掉进了债务的深渊，你再也爬不起来了。小病我就自己这样，大病呢我就直接上班，我无所谓，我不治了呀，是不是？我现在我不用传宗接代，我没车贷没房贷，我每天喝也睡个自然醒啊。兄弟们，我跟你说，你不娶老婆，你结不结婚，我跟你说是最大的福气和幸福，是性价比最高的。你只要我不结婚，我就没有机会当舔狗，只要不当舔狗就不会有高消费，只要我不结婚我就不用买车买房住宅，你没有任何的压力，我一个月我4000块钱我花不完，我就是村里面现金最多的人。我不结婚我就不会主动去讨女人喜欢，我就不会被女人的爱情冲昏头脑，我就不会人财两空。现在这个社会你花几十万订婚，转眼他就告你强奸的事情好多了，是不是？你看之前不是有个新闻吗，结婚很多年了，生了三个小孩都不知道亲生的。兄弟们，我不跟女人外面，我不做舔狗，我不结婚，我一孩子就能规避婚姻的各种风险，我上班也不用那么拼，我一孩子就轻松。不要活在别人的精彩世界里面，要活在自己的精彩世界里面。所以这里我跟朋友讲啊，在涛哥的眼睛里这不是女人的错，其实男人女人都是一个在中共国社会中很悲剧非常悲剧的一个角色。这个角色在于无力抗争中共，无力面对内心中知道的问题所在的根本的原因，所真正采取什么样能够做出什么，能够采取什么样的方式解脱自己。所以这是一种命运的悲剧，中共统治中国人，这是命运的悲剧。那这份命运的悲剧呢，当然有它背后的原因有所在，对吧？人们在遭受这样的一种磨难的背景之下，应该反思人生，而这是一种反思人生，但真更大的反思人生就是反馈自己的一种生命的属性，就生命的本来意义是什么。因为这样的生命的意义的本身，它在否定了社会，他在引导着，或者说在逐渐向人们展示一种新的社会方式，生存方式。但生存为什么他却没有，他只不过在逃避着这一份社会的价，所谓的价值观给他带来的苦难。所以这是 我眼睛里为什么说中国人是一种真正修行的文明。当你没有修行的时候，不懂得修行的时候，人们的悲剧就在你的身体上。感谢朋友们。